大家好，我是大林。我跟大姐，我们现在是在沈阳的丁香湖。今天这期视频带大家看看丁香湖这边的别墅啊，真正的别墅。我身旁这个是10号线地铁口丁香湖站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取钥匙看实体现房的清水别墅，叫中铁香湖这个小区。这个位置是出地铁口，有必胜客，然后超市，这边还有健身房。这就是中铁香湖啊，这个是10号线地铁口，往那边走是丁香湖公园，周围这人气特别好，你就说多热闹吧。3. 炒熟后一包皮的是越烤越熟。前2年不行，但这2年啊人多可热闹了。这个就是中铁香湖了，它这有一个内街，我之前来它这儿拍过一个那个高层嘛，我姐有一个房子高层，它这卖了现在。然后这个内街，这小商业开的多好，从这出去，这小区门口嘛，出去，然后那就是地铁口，出门就是地铁口。这边是小区的南门了，它这别墅园区是地上走车的，我们从这个南门进去。我们在门口登记一下，然后它这个小门都是人脸识别的，从这一会儿进去让保安帮我开一下门。它这边这个别墅区是有这小门的啊，车从这小门进，跟这高层是分开的。看人家1楼整的小菜园种，多好，小大门。我跟大家一共拿了5套房子的钥匙，都是清水的，没有装修。装修的好像最便宜好像350多万吧，然后就是400多万的，还有500多万的，应该是装修花了很多钱。我们先看清水的，这家这葡萄架整的挺大的呀。它这个别墅的建筑面积都不大，就120多平的界面，但是改造后好像都30来平吧，地下2层，地上3层，一共是5层。它这个别墅里边有很多业主都住了很多年了嘛。你看这搭的阳光房，它好在哪儿呢？它是一排一排的，不是现在很多别墅呢南北合院挨在一起连在一起的，然后院内虽然能走车，但是看着还是挺好，挺肃静的。我现在在屋里边啊，这是最便宜一套房子，现在标价是260万，中间户最后一排，它很多土建的工程都已经完事儿了。这是南边2楼，北边这也是土建的，窗户都换完了，这边也都砸完了。大概状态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是3楼，3楼它坡屋顶尖顶，3楼这块位置还是正常的举架的，这块做那种衣帽间啥的，然后这块做洗手间吧。3楼走上来，3楼的举架能稍微高一点，再往北看能看到这有个露台。至于这个露台后期怎么改，邻居能告诉你。那种阳光房，或者单纯做个地面之后晾衣服，那边还有整那个防腐木啥的，就各种各样。这家搭了一层，那挺狠。啊，北边就是这个高层，入住率特别高。啊，最北边这相对现在是最便宜的。电门没拿，我这楼下太黑了，它有地下室啊，地下2层，这我就不下去拍了。反正地下也有挺大的空间。这个是车库啊，1楼的车库，从北边车倒进来，然后那还有个门，从车库可以进来。房子里边大概结构跟大家说了，地下室太黑我就没看。然后地上呢，1层、2层、3层，南边有个花园，北边没有，北边进来是车库可以停车的。花园确实不大，能有个这样，但它是最便宜的，园区最后一排，相对肃静一点啊，相对肃一点。西边是高层，你看车库就从北边，车不开进来嘛，正常停这儿。然后看下一个，看房的话这有钥匙啊。这是第2个看的房子，这房子现在是308万，原来挂牌360，跟上一个差不多。刚才第一个也是300多万挂的，但是降到260了。这个整体上花园能大一点，南面这个花园能有个30-40平吧。这是地下那个采光天井，这个位置比刚才那个相对更靠前一点。这个门啊，我们没敢走啊，跟大姐就从这块挂出去。它左右两边邻居都住人了，这小菜园应该邻居种的，因为它这个没住人嘛。然后也是同样的，地上3层，地下2层。它这个位置门前停车的位置就更大一点了啊，采光没问题啊，采光没问题。这是第3个看的，这个也在2楼，这属于打边的，靠东侧。楼下有个这个花园，
采光特别好，特别亮堂屋子里边。北边还有2个屋，这是3楼啊，3楼这北边就有个露台，这清水的啊，没有这楼梯扶手，可吓人了，把它掉下去。这是第几个房子？第4个，属于刚才那栋楼的前面一趟，然后中间门。大多数都换了。然后这边这2户邻居，这是1家还是2家？我看不出来，好像2家吧，2个门，这都住人了。包括这边，我们是从北往南看的啊。你看，就是他家这个别墅吧，就是一排自己一栋是一栋了，没有说南北连上。你说，大概格局都差不多，我们就里边不细拍了，就是地下2层，地上3层，采光相应都还好。但花园如果要大的话，没有特别大的。这个跟刚才上一个看的差不多。这是我们看的最后一套房子，这个是属于园区从南边数的第2排，采光肯定是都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周围邻居也都住进去了，这种小别墅都是从南边看，北边停车。这是前面那一排，北边这就是自己车库地上的，然后这可以走车，停自己家车库里边。花园都不是很大，地上呢，这个也可以当南边，就不要花园了，也可以停1台车。这个也是改造完了啊，这有一个门厅，我就随便拍一下吧。这个其实打开了挺好，打开感觉挺亮堂的。北边这个车库啊，这卷帘门，这就是1楼，整厨房，车库进来，这是厨房吗？咋设计我也不好说。这是南面嘛，1楼，就是他家还是挺亮的。你看我这个是唯一拍的一个地下室啊，这负1，然后往下能看到负2，这做的这个采光井，阳光能照射下来，所以说你看在地下负1，有光就没那么黑。这是2楼啊，楼上楼下。哎呀，一口气看了5套房。这前面你看，再往上，这北边是搭的阳光房。看看隔壁邻居家花园，这1楼的门厅，这就停台车就行了，对吧？2楼、3楼都可以做卧室，北边也有屋。3楼南面是1个屋，北边1个屋，然后北边还有个露台。这所有的房子都看完了，还往出走。园区全是一排，这么一排一排的，没有南北合院连在一起的，有自己的独立车位、车库，不是车位，车库。然后地上3层的这种，地下2层。小别墅还是挺好的，因为它建筑面积只有121平，物业费交的少。最后想跟大家说的就是这样的别墅吧，优势在于，你不想要太大的别墅，然后对花园没有特殊的这个极致需求。外部出门是地铁口，然后公园都在这一块。自己真正住的话还是蛮好的，它是属于3环内2环外这么一个区域，于洪区。想要小别墅的这种现房呢，可以参考看一下。